更多资源，请关注 Python 专栏微信公众号，请扫描下方二维码获取更多资料。这小节呢，我们给大家讲解另外一个三方库，叫做 OpenPyXL 如何进行 Excel 文件的一个操作。那我们在上一节的时候呢，已经讲解了 XLWT 和 XLRD 这两个扩展，操作我们2007年以前版本的 Excel 文件。那2007年以后版本的一个文件呢，我们就通过今天讲解的这个 OpenPyXL 这个扩展进行相关的一个操作。那首先第一步，我们得去安装一下它。那执行就是直接在我们的终端里边去执行 pip install OpenPyXL 回车，然后呢，就会从我们对应的这个网络上面呢去安装我们这个扩展。那安装完了以后呢，下边我们就来简单了解一下我们这个 OpenPyXL 它的一个优点。当我们打开了一个 Excel 文件以后，我们既可以对它进行读的操作，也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写的操作，并且呢，它的一个便捷性是优于我们上边讲的这两个这个扩展的。那下边我们就来通过它去读取一下我们这个 Excel 文件。接下来来新建一个文件。来三，使用 OpenPyXL 扩展读取 Excel 文件。我们安装好了以后，第一步我们得去导入一下我们这个 import。OpenPyXL 第一步得去导入一下我们这个扩展，然后接下来我们还得再去导入一个时间的一个模块 import data time， 导入一下这个模块。那第一步我们加载一个工作簿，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这个 Excel 文件，在我们 data 这里边呢有一个后缀名为XLSX 这样的一个后缀，它是2007年以后版本的一个 Excel 文件。我们来打开它，声明一个变量接收一下 WB 等于我们这个 OpenPyXL 这个扩展调用一下，有一个 load workbook， 然后这里边写上它的一个路径 data 下边的阿里巴巴这个文件。好，这是我们的第一步，加载一个工作簿。加载完了工作簿，接下来我们来获取一下这个工作簿里面的工作表名称。获取工作表名称，直接来 print wb 点 sheet names， 运行一下我们这个程序，运行。那这个文件的工作表呢有三个，一个是股票数据，一个 sheet 二，一个是 sheet 三。那我们最终呢是把这个股票数据这个工作表里边的内容呢给它读取出来。那接下来就是获取工作表，你会发现这个股票数据它的工作表呢是属于我们的第一个工作表。那接下来就是获取具体的工作表。获取工作表，那就是什么呢？定义一个变量接收一下 sheet 等于我们这个 wb 点 sheet。 wb 点啊，写错了。我们要获取具体的工作表的话是 wb 点上 work sheets， 然后跟上零下标，我们就拿到了我们这个要去操作的工作表。然后接下来获取一下，可以去获取一下我们这个工作表它的一个单元格的范围。来，获取单元格的范围 ，print 直接打印输出 sheet 点这个，来再来运行。它的范围的话是从 A1 到
G255。那 A1 呢，就表示我们这个从第几列开始，然后到第几行，这是整个的一个范围。然后下边我们来获取这个工作表里边的行数和列数。获取工作表的行数和列数 ，print sheet 点上行的话是 row max 下划线 row， 那列呢是 sheet 点 max 下划线 column， 这个表示的是列。再来运行255和7。把这两个都给它注释一下，获取这两个以后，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给大家去演示一下我获取指定单元格的一个值怎么获取呢？这样来获取，获取指定单元格的值，比如说我去获取一下 C3 这个格子里边的值，来 print 就是 sheet 中号，在里边跟上我们这个它的位置，然后第二 value 找到了它，然后接下来在这个第二 value 属性来运行一下，你就会拿到一个这个值。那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去打开一下我们这个工作表，来看一下它 C3 位置的这个数据是不是这个。打开这个股票数据，注意啊，打开的是 XLSX 这个后缀的一个文件。来 C 对吧，这是这一列 C3， 那就是它下边这个就是什么呢，216.00999，看一下啊，216.5399，看一下它是哪一个数据。来这个对吧，这是 C1 C2 C3 21.53999，就是这个数据，那我们就给它获取到了。这是获取指定单元格的数据。那除了可以这个获取呢，我们比如说我们再来获取另外一个 print sheet， 然后来一个 G 什么呢？255点 value， 来再去运行一下。运行你会发现我们又获取到了一个数据 G255 的 G255， 去找一下 G 最后一列255的是多少呢，看一下获取到的值多少呢，232.72，来就这个然后拉一下，来232.72，就它 G255。 好，这个是呢获取指定单元格的数据，我们就通过这种方式去进行我们的一个获取。那获取到了以后，下边我们如果说想获取多个单元格，获取多个单元格，它捞到的一个数据是一个什么呢，是一个嵌套类型的元组，是一个嵌套在一起的一个元组。比如说来 print sheet 中括号，这里边写上一个范围，比如说 A2 冒号，比如说来上一个 C5， 一个这样一个范围的一个数据，来运行一下，来获取出来呢就是这么多的一个数据 A2 对吧，来 A2 到 C5， 然后这一块对吧，这一块区域就是类似于这种，这一块区我们就给它获取到了。好，接下来呢我们继续，假如说我们要获取整个表里边所有的数据，那我们得干什么呢，我们得通过循环的方式去进行一个获取。最后一个就是读取单元格中的所有的数据 for 循环，我们得去便利行也得便利列 for row 下划线 ch in 什么呢 range， 我们从二开始，然后到谁结束呢，到我们这个最大的 sheet
第二 max row 加一，因为 range 这个函数是不包含什么呢？不包含结尾的这个范围。那接下来我们就是去便利列 for col 下划线 ch in 这个列它的一个名称的一个范围是什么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列的话就是 a b c d e f g， 它指到多少呢？指到 g， 所以说呢，我们这个范围的话呢，便利的值的话就是 a b c d e f g， 全是大写字母。然后到时候我们再去用这个东西进行我们数据的一个拼接。然后接下来我们获取一下这里边的值 value， 它就等于什么呢？等于我们这个 sheet， 然后中括号里边 f 函数去格式化处理一下这里边的数据，进行我们这样的一个格式的一个拼接。等括就是第一个的话显示的是我们这个 col 下划线ch， 哦，写错了，这是 col 下划线 ch， 好，这是这个。然后接下来还有一个什么呢？还有一个 row， 好 ，row ch， 好，这样的呢，获取一下这个范围里边的 value， 第二 value， 这样的我们就给它捞到了。那捞到了以后呢，我们可以简单的什么呢？我们可以直接简单的给它输出一下 ，print， 直接 print value， 然后逗号 end 等于斜杠 t， 结束呢，用这个制表符来结束。然后最终呢，我们要去实现一个换行，你一行数据读完了以后，我直接输出一个 print 这样一个换行。来，再来运行一下。来，你会发现这里边所有的数据是不是都读出来了？那第一列呢是我们的日期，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各种的一个日期，对吧？然后这个价格，开盘价、收盘价、最高价、最低价等等。来，这是读取我们这里边所有的这个数据，就通过我们这种方式呢进行一个读取。更多资源请关注 Python 专栏微信公众号，请扫描下方二维码获取更多资料。